比特币当前面临风险了吗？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的话，请随我看下去。我们直接从周线图表来看起。那其实我个人呢最担心的是从周线图表上面的这个形态哦，也就是我们有没有可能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其实走的是一个中继呢？我们把这个图表给画起来，当然这个是最可怕的状况。当然了，我也认为这个是几率比较低的情况啊。不过我们做交易还是要考虑到各种情况，考虑到各种风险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你可以发现呢，我们经历了1年的熊市过后啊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暂时终止了下跌，然后开启一段上涨。那这段上涨，如果说它走成的只不过是一段反弹啊，我们针对我们前面一段下跌的反弹，那会有多可怕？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它走成了一个上升楔形。那其实上升楔形它其实是一个看空的形态，也就是如果说出现这个形态呢，它通常是下跌之后，然后起来的反弹。那如果说它跌破我们形态的下边界的话，也就是我们一直有强调的，我们在下方所看到这条趋势线啊，如果被跌破的话呢，我相信我们接下来会有一个非常可观的跌幅，那也可以证实我们这段上涨的趋势被结束掉了。如果说跌破的话，虽然说现在还没有发生了，不过我们确实要考虑到这种状况的。那当然啦，我不这么认为啊。如果说它这里还要再去探一个底的话呢，那么我们真的就赶不上在2024年的4月、5月的时候，然后有减半行情了。那不过这个情况呢，我们还是要考虑到的，尤其我们最担心的呢，就是它如果说跌破我们下方这条趋势线的话，我就会很紧张了。这个形态，我认为它算是有效的，因为它接触点都算多。虽然说中间的这个地方它确实有一些空洞，不过我觉得整体来说还是可以接受的。至少我们下面的这条趋势线呢，它是绝对没问题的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到从日线上啊，日线上的话呢，其实跟前几天的情况差不了太多。我们直接从4小时开始看起好了，从4小时啊，就有一些东西可以说咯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发现啊，我们依然在这个震荡区间之内。虽然说它震荡的这几天啊，都是比较偏在下边界哦，不过它依然是在这个震荡区之内的。我们确实可以在这个震荡区啊，可以有一些条件，我们可以整理出来说，它是比较看多还是比较看空啊？但是只要我们的价格呢，它还没有突破，还没有走出这个形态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只能先做一个几率性的这种预判并不能，我认为不太能作为趋势操作的指导建议啊。就如果说我们真要作为趋势操作的指导建议的话，比如说，多单该不该平仓啦？底部的多单哦，比如说可能27000的，我相信我有观众朋友拿的是27000的多单，或者有人可能是28000，那我价位比较差一点的话，28500多单应不应该平掉呢？我认为最后的决定啊，应该是取决于我们它下破的时候，它出现的是什么样的情况。那我们现在还没有下破嘛，所以还不好说。我们只能说，怎么样的几率比较大，怎么样的几率比较小。那目前来看呢，确实啊，不利于多头的几率是比较大的，这点我相信绝对无法反驳。我们觉得多头呢，绝对要注意风险啊。但是如果说要做出真正最后的决定的话呢，我还是认为啊，我们要整个下破这整个区间啊，也就是我们要有爆量的 K 线啊，直接收在我们这个箱体的下方，或者是呢，它有连续的 K 线已经收在箱体下方了，那我才会认为说，那不行啊，我们多单真的得走了。或者说有些人可能拿的是现货等等的。那其实从我们这个箱体呢，蓝色线画出来的箱体啊，我们也可以把它区分成2个区块，很大略的区分成2个区块。等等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把它给画好啊。好，那如果我们这么看的话呢，我们又可以看一下它的中线，它的中线啊，其实刚好就是互换的位置。你可以发现前面这个地方它都是支撑嘛，然后这里呢变成阻力，然后这里又返回来变成阻力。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呢，我会认为是一个我们最有可能出这个区间的一个时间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现在呢，其实我们在这个箱体之内啊，我们每次在上方的时候呢，我们都会遇到供应。你可以发现很快就出现供应了，很快就出现供应了。在这几个地方很快就出现供应了。那你可以看我们反而是在下方的位置
它也很快就出现支撑。所以其实我们在过去的这几个点呢，它都没有快速的往上下，然后出这个区间。你可以发现它很快就出现了相对应的需求了。不过你可以发现哦，这一次是我们有史以来在这个箱体之内的时间段呢，我们靠近下方震荡时间最久的一段时间，都没有太大的反弹，然后贴着就不断的震荡下去。那这个对于多头来说，因为我们现在在箱体的下缘嘛，对于多头来说，这个我相信绝对是一个比较危险的一种情况哦，也是我们在整个箱体之内最容易最后它走出去的状况，就是现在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箱体我们再把它给画出来。其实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只是震荡的区域不一样了。我们之前震荡的区域是在整个蓝色的箱体，它是比较均匀的震荡的。不过我们现在呢，我们是已经都集中到整个通道中轴的下方去震荡，也就是我们的震荡区间变小了，并且往下靠了。那这个对于多头来说也是一个非常不利的信号。好，那我们再直接切到1小时吧。切到1小时呢，你也可以发现我们目前呢，确实它就没有出现什么太有力的反弹。昨天好不容易有一段小小的上涨之后，立刻又被供应下来。那以这个情况来说，我会认为对于多头来说，确实真的是不妙。不过我个人要做出动作的时候呢，也就是真的要做交易的决定的时候呢，我还是会等待它更明确一点的信号，这样即使做错了我也不后悔。那如果你也对交易感兴趣的话呢，非常欢迎你点击下方的Bybit链接。现在只要 KYC 入金$100，就会立即赠送你$1000价值的比特币合约仓位。你可以选择多单或是空单，完成条件之后，选择就会立刻帮你开好，这是真实的仓位。如果你有赚钱，你是可以提币走的。那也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加入我的 Line 群、我的 Discord 社群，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，拜拜。